接着，我们在刚刚的字体文件夹中点击打开一段 HTML 主体内容文本，复制全部内容。之后，打开 ShowMemo 的样式表，在右下角点击查看。从打开的文本窗口中，将光标移动到文本的末尾，将复制的内容粘贴后保存。在 ShowMemo 样式表中，按确定后，我们马上就能够感觉到与众不同的视觉效果。